15降了。降了，我讲。阿婆做了4年还是5年？我来了3年了。那我去买菜啊，慢点来啊。哎，老板，我记得你
如何去爱？可是你竟然要开演唱会啊！好日子终于快盼到头了。好了噻，钱了。不用谢，不用谢，阿姨，再见，阿姨，来坐。做鱼头是吧？搞个鱼头，对。久等了啊！啊，没事。又不着急这一包，哎。这个块稍微做小一点啊，做小一点啊。这里不是考验我的刀工嘛？哎呀，你这个刀工还用得说？鱼头还要我做小，你看好啊。啊，这样可以吧？可以啊，好，太流畅了，效果马上就出来了吧？这就叫效果，做小，你要做多小都可以。出钱八到账25元，本店用支付宝付款。你小心点啊，别把我鱼食给划破了。哎呀，这鱼食不大啊，有多大？看一下。哇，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，太小了。哎，没事，厚度可以，打磨一下给小宝宝带蛮好。对，是的，大宝宝不对，是小宝宝太大了带不动。我看人家杀鱼都是拿锤子敲的，你直接这是刀比较快呀，你知道？主要我家没有锤子啊，只能人工，只能用降龙18掌。可以。哪个？杜丹啊？捻泥啊？22。好了，帮我包一下。22块1斤。是啊。对，刚出炉了2条，还新鲜呢，非常的新鲜，刚杀了鱼。10块钱一个大鱼头，你们觉得贵还是不贵呀？太赚了，反正上海鱼头不值钱，白菜价。哎，10块钱还想要什么自行车？对。OK， 好嘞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是吧？到这里。好嘞。15香了，哟，哇，老板今天这么多鱼，不多，也就400多斤。哇，跟小猪仔一样啊！这个鱼头给我。鱼头啊 ，OK。多少钱啊？这么大？10块钱。可以，没问题。我这么便宜。我总算学会了。学会了什么？学会了杀鱼。杀鱼早就学会了。我挺几个挺。让你的啊？每样1斤是吧？哎对。
了4年还是5年？我来了3年了。那我去买菜啊，慢点啊，来啊。哎，老板，我记得你以前好像。哎呀。
好嘞。15降了。哟，哇，老板今天这么多鱼，不多，也就400多斤。哇，跟小猪仔一样啊。这个鱼头给我。鱼头啊 ，OK，多少钱啊？这么大？10块钱。可以，没问题。哇，这么便宜。我总算学会了什么？学会了杀鱼。鲨鱼早就学会了。我跳几个跳。让你的。啊。然后搬到这边来，过来说，这个你也3年。3年时间。对，搬到这边来，我做了2年，做了2年是吧？华普做了4年还是5年？我来了3年了。那我去买菜啊，慢点来啊。哎，老板，我记得你以前
如何去爱？可是你竟然要开演唱会啊！ 17元，本店的支付宝付款。好日子终于快盼到头了。好了的，钱多。不用谢，不用谢，哎，再见，哎，两位，做鱼头是吧？搞个鱼头，对。久等了啊！啊，没事。又不着急这一棒，哎。这个块稍微剁小一点啊，剁小一点啊。这里不是考验我的刀工嘛？哎呀，你这个刀工还用得说？鱼头还要我剁小，你看好啊。啊，这样可以吧？可以啊，好，太流畅了，效果马上就出来了吧？这就叫效果，剁小，你要做多小都可以。说钱包到账25元，本店用支付宝付款。你小心点啊，别把我鱼食给划破了。哎呀，这鱼食不大啊，有多大？看一下。哇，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，太小了。哎，没事，厚度可以，打磨一下给小宝宝戴蛮好。对，是的，大宝宝不对，是小宝宝太大了带不动。我看人家杀鱼都是拿锤子敲的，你直接这是刀比较快呀，你知道？主要我家没有锤子啊，只能人工，只能用降龙18掌。可以。哪个？杜丹啊？妮妮啊？22。好了，帮我包一下。22块1斤。这个。对，刚出炉了2条，还新鲜呢，非常的新鲜，刚杀了鱼。10块钱一个大鱼头，你们觉得贵还是不贵呀？太赚了，反正上海鱼头不值钱，白菜价。哎，10块钱还想要什么自行车？对。OK， 好嘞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是吧？到这里。好嘞。15酱香哟，哇，老板今天这么多鱼，不多，也就400多斤。哇，跟小猪仔一样啊！这个鱼头给我。鱼头 OK。多少钱啊？这么大？10块钱。可以，没问题。我这么便宜。我总算学会了什么？学会了杀鱼。鲨鱼早就学会了。我听几个听。让你的啊，每样1斤是吧？啊，对。你一天要杀这么多鱼啊？今天还好，过2天更杀得多，6、7百。学会了如何去爱，可是你早已去。后来你没上班。来了，我刚刚来的时候你还没来。我也是刚刚来。哎，你刚刚来，我来过了呀。帮我弄30块30块。今天可能时间，把你那打工。我天天给侬打点赞的。哦，谢谢阿姨。我关注你。谢谢阿姨。
哎，天天给我点赞关注。天天看我视频。是超不就关注我。看到鲨鱼就很开心啊。啊，我在超不就关注他了。哦，那个下人。这个阿姨我认识了5、6年了。哎，在超不就认识。我都是过来呀。5、6年了。好多年了。现在跟我做。我淘宝做了5年了嘛。啊。然后搬到这边来。自己过来说，这个你也看你。3年时间。对，搬到这边来，我做了2年。做了2年是吧？淘宝做了4年还是5年？我来了3年了。那我去买菜啊，慢点啊来啊。哎，老板，我记得你以前。哎呀。
好嘞。